大概四十多年的事，大概民国六十年代做的线装，你看线装书就是这样，针啊，像尖锥刺洞的那种绑绳子，这个叫线装书。线装书，插花的，作文的了。你看，连那个报纸都已经这样了，历史又久了。他在贴的时候找的报纸资料，可能就已经很旧了。啊，颜色变这样了。哦，王辉先生，王辉后来做教授呢。东海大学的教授，都是我说。他妈妈，以前心理高工叫做心，也不叫心理高工，那叫什么？哦，他那县立心灵家畜职业学校。嗯，他妈妈当老师啊，国文科老师，赵立端老师，台南县立心灵。家事职业，新家就是心灵家事职业学校，家职的心灵家职，心灵新家心灵家家事职业学校，历史悠久，你看颜色都变这样，那些报纸很老旧的。民国六十年代做这个剪贴布，然后那个时候找到的报纸已经是很老旧的报纸。